注意看，这个女人一跃而下，跳进了99度的湖水中。她缓慢地向火星战舰走去，似乎受到某种指引，她直接来到了指挥舱，拧开开关，舱门大门被打开，里面有一个神秘的能量罩，似乎藏着什么东西。随后，她一个无意识抬手，冒出一个操作台，她仅凭感觉就输入了正确密码。随后，能量罩被打开，里面居然有一个机械战衣，她感到很亲切，仿佛这就是她的东西。随后，她将战衣带到了家中，希望医生能帮她装上，但遭到了医生的拒绝。不希望阿丽塔再次卷入无休止的纷争，她很是愤怒，只想靠这个找到曾经的自己。叛逆期的阿丽塔一怒之下，偷偷来到了赏金猎人的殿堂，申请成为了一名赏金猎人，这也是医生最不愿意看到的。随后，在雨果的陪伴下，他们来到了赏金猎人聚会的酒馆。他号召所有赏金猎人一起联手去对付格鲁伊。众人看到这么一个小姑娘，只是嘲笑她。旁边的赏金猎人扎潘更是对她冷嘲热讽，随即两人还动起手来。